不好意思，各位朋友，好长时间没有更新了，因为最近有个节目组要免费给我装修一下我的工作室，我要搬出去，为了不影响正常做东西，我正在搭建一个临时的小型的工作室。还有就是说，最近有好多人艾特我几张图片，就是前几张是一个我的脑瓜帮辅助器，后几张是有个小孩这里额头上起个大包，然后问怎么办。我感觉那不是真的，是拼接而成的。因为说我的辅助器没有这么大威力，还有那也不是我做的啊。现在我没有在网上公开售卖，或者是授权给别人去做这种东西。最后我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工作室吧，因为说过段时间可能就不是这个样子了。这是我的货物架，上面放了许多我以前我做的一些东西，还有一些工具收纳盒，这里有一个小型的工具车，还有工具箱之类的，还有这是我的工作桌啊，工作室工作桌。这是好多人问我，就是这个是什么？这是我焊的接的工具，是压弧焊机。还有说最近我做的东西，因为说要做两个，这是也是一个下个作品，因为说是要做两个，只做了一个，过2天应该就能发了吧？还有一些工具墙上面一个收纳柜吧。还就是一些，就是平时我如果画图的话，就在这里画，有个电脑、音箱之类的。这是我的里屋，里面放着一些耗材或者一些辅料之类的。这是也是一个工作架，还有这是我的一个激光打印的一个机器，可以刻一些字。这是我屋外一个小院子里面这是一个工作桌，还有打磨用的台锯，还有一些台钻。这里放了一些不锈钢的管件、胶管，还有一些打麻用的东西。大家也看到了非常乱，所以说我一直也在想重新收拾一下，重新装修一下。就是说他们装修的人说他们会把我的工作室装修成就是说全村或者是全县城乃至全省最牛的私人工作室我也非常期待。